大就是好，多就是美。人们对于武器火力的追求，往往就是这么的简单淳朴。作为 UC 纪元著名的火力怪兽 Double Zeta 高达完美的匹配了这个理念。但是如果光看 Double Zeta 的表现，估计有很多人都想不到，它有着一个远程火力猛如虎，近战能力却几乎为零的极端前身，甚至整台机体都成为了武器的挂件。它就是简称法兹的 FA010A 全装甲 Double Zeta 高达先行量产试作型。正如以前提到过的创作内部所说，高达前哨战这部作品在制作时对当时的高达正作动画可以说是恶意满满，充满了对所谓公式作品的挑战精神，而承受这个怨念最多的机体就是这台法兹了。对于几位主创来说，他们非常反感风格大变的 Double Zeta， 那么宣泄不满的最好方式就是在自己的硬派高达作品里安排一台和 Double Zeta 差不多的机体当做反派的垫脚石，于是几乎是全装甲 Double Zeta 换色版的法兹便在这样的背景下诞生了。而前哨战的主创们对 Double Zeta 的否定也是非常全面的，除了安排法兹出场外，他们还为自己的主角机 S 高达赋予了和 Zeta 高达一样的脸部设计，来展现出一种这才是 Zeta 高达正统续作的氛围。不过虽然针对性非常明显，但前哨战的主旨毕竟是搞一部硬派高达作品出来，因此虽然嫌弃，但法兹的设定依然做得非常的讲究。经常有人将法兹误解成为了量产，而对 Double Zeta 高达进行减配的阉割版，或者是量产试作机。不过它诞生的真正目的是我们的好朋友 A1 社为了验证在 Double Zeta 高达全装甲以及重火力支援系统方案而试做出来的验证用机体，其定位更像是实验平台之类的东西，用来验证新装备的可行性。而地球联邦军受 A1 社之托，将其配属到了前线部队进行实战测试。作为联邦高达的底层逻辑，全装甲方案是不得不品的传统异能，因此早在本体还在设计阶段时，Double Zeta 高达的全装甲系统其实就已经提上日程了。这也是为什么为测试这些装备而生的法兹比 Double Zeta 高达本体登场早了那么多。同样是出于这个原因，法兹在制作时并没有费劲还原 Double Zeta 高达的变形功能，仅仅只是复刻了 Double Zeta 在 MS 形态下的骨架姿态。对于测试来说这就够了。此外，以头部为首的机体各处还使用了不少在 Double Zeta 开发阶段落选的零件，毕竟只是测试机体，开发高达也得讲究，该省省该花花，A 社还是太会勤俭持家了。而在法兹开发时， Double Zeta 高达的头部上留有众多姿态解决的问题，例如头部的脑浆大炮存在能量供给系统问题没有攻克，还需要调整从背包到头顶再到发生器的布线、转换器以及稳定电容之类的大型相关工程也都还处在检讨阶段。为了解决堆积如山的问题，阿纳海姆的开发部门已经是火力全开，每天加班到深夜，靠吊水补充体力的内容。为了不让更多的员工猝死，法兹的头部便使用了以前公司内部竞争失败的试作品，因此它的头部造型风格更加接近之后的 S 高达。这也都是因为出于同一个设计团队，而法兹那看似头炮的部分其实只是徒有其表的装饰。那么同理，腹部的同款装备自然也是假的。不过这样脑袋空空也是有好处的，比如节省出的空间可以为火神炮增加备弹量。原本法兹想要实现设计中4门火神炮布置方式，但因为其他团队设计安装的刃状天线不兼容，最后还是取消了位于上方的2门。鉴于时间紧迫，被取消的火神炮位只进行了最简单的处理方式，那就是直接用装甲板焊接封死。如此种种，只从一个头部就看得出来，这台机体在无关紧要的地方处理的有多随便了。至于全装甲方案最重要的装甲部分，装甲材质虽说是高达尼姆合金，但是出于成本考虑，使用的还是较 Double Zeta 高达标准低一个档次的材料。不过与一般的量产 MS 相比，仍属于高性能范围，只是这些装甲都是焊死在身上的，无法根据情况卸除。最终完成后，法兹的总推力虽然超过了 Double Zeta 高达，但还不及强化型 Double Zeta 高达，且全被重量较重，因此机动力低于全装甲 Double Zeta 高达。但相对的，其发电机输出功率却超过了全装甲 Double Zeta 高达。如果考虑到机体的建造目的，那么在输出功率、推力、机体重量等基本规格上，它理应与全装甲 Double Zeta 高达完全一致才有意义。但实际上却在许多方面产生了差异。关于这一点，有人推测这是建造法兹时设想的全装甲 Double Zeta 高达的性能，但后来随着与新纪翁的战争推进，第4世代数值怪大量出现， A 社也对于这种数值膨胀进行了跟进，最后投入实战的全装甲 Double Zeta 高达其实是威力加强版。至于武器方面，基本上全装甲高达 Double Zeta 有的，法兹身上也都有，只不过在细微的规格上有些区别，
不过这些东西其实都不重要，毕竟法子真正的本体其实是新增的超级米加加农炮，这次真的是买 MS 送大炮了。此炮继承了阿纳海姆公司长久以来都在实验的米加火箭发射器的特征，但是同时也变成了一个可选式的固定武装，其机械臂以及电容器装置固定在新设计的背包之上。米加电容器装置取代了原本机体右侧的导弹舱，原本这就是 Double Zeta 高达的可选装备之一，但是动画中却没有使用到。到了法兹身上，此武装则为标准配备，成为法兹上唯一的手持式攻击武装。由于技术的发展，这门巨大的米加粒子炮能够发挥出超越 Double Zeta 高达头部高能米加粒子炮约60%的威力，实际功率为 79.8 兆瓦。而且还可以实现功率调节，达成连射。为了驾驭如此巨大的火力，达到火力投射的精确高效率，设计人员还为其加装2个传感器阵列，以升级其火控性能。在炮身顶部安装有带杆状天线的复合传感器箱，而炮身右侧则为狙击型 MS 装备主动队伍传感器。此武装通过输弹带式能源管输能 ，MS 肩扛使用后，还能直接通过背包处的米加电容器装置脱离，而整体抛弃，保持 MS 的机动性。由于此武装的具体以及能量，一般程序上都不推荐在斜行状态下进行近距离的 MS 战，以中远距离进行精确打击是其常规战术。因此，作为验证机的法兹身上基本完全没有近战武装。由于加农炮巨大的尺寸，也让法兹无法像 Double Zeta 高达那样利用庞大的体型与敌人肉搏，所以虽然远程火力猛如虎，但如果是近距离，恐怕连核心战机都能和他过上2招。因此，在看到被配属的法兹时，一线部队就曾给出过注入，纸面数据暂且不提，实际上不过是个纸老虎的严厉评价。但是对于法兹来说，他只要参与实战，得到实验数据就好了，本身的定位就是用完机器的一次性消耗品，这也是他被击落时没有同型机或替代机进行补充的原因。讽刺的是，Double Zeta 高达则被期望成为能够一骑当千的全能型机体，明明有着几乎一样的面孔，却背负着完全相反的命运，实在是令人唏嘘。据说连法兹这个名称也是一个略带嘲讽意味的双关笑话，即是全装甲 Double Zeta 英文名的缩写，同时也是英语中胖子谐音，以此来揶揄这台包含了次品零件、装备过剩、笨重难用的试作机。话虽如此，无论它是多么简化的试作机，从基础机体 Double Zeta 高达那里继承而来的大输出功率依然健在，特别是在射程和火力方面，它甚至凌驾于配置在阿尔法任务部队的其他 MS 之上。因此，本机顺理成章地发挥其特性，被作为重火力炮台投入了运用。由于省去了高能米加加农炮、核心模块系统、可变机构等复杂的系统，这台本应是原型机的机体，其出厂时间反而比 Double Zeta 高达早了约半年。在0088年格里普斯战役末期的辛迪塞斯动乱中，他就被投入了实战。而 Double Zeta 高达本尊被挂上了全装甲装备，还得等到0089年1月第一次新吉翁战争末期。而在高达前哨战剧情中，有3台法兹被配属到阿尔法任务部队旗舰飞马3式上，这3架机体变成了一个小队，在火力牵制和支援射击等方面表现活跃。但在月球上空与高达马克5交战时，由于对方的高机动性和驾驶员的技术，导弹弹幕射击被全部躲过，并被带入作为弱点的近距离格斗战，最终导致全队覆没。比较有趣的是，这场战斗也可以看作全装甲 Double Zeta 的试作机与彪狼的前身之间的较量，而这2台机体在日后的新吉翁战争中依然会有交手机会，只不过到那时候结果就与此时大不相同了。另外插一个有那么一丝关系的题外话，之前在聊到高达前哨战的故事时，有一点我忘了提到，那就是高达前哨战的故事原型其实来自一个非常意外的地方，那就是日本木木市。几位主唱从 Zeta 高达主线中提坦斯与奥古对立的联邦内战联想到日本木木时期左木与倒木派的对立，他们将这个点子延续到高达前哨战中，以维新志士为原型的角色就是阿尔法任务部队，而与其敌对的组织辛迪塞斯更是直球致敬了新选组。日后同样有一个高达主角阵营选择以新选组作为原型之一，至于他们的结局嘛，就和新选组一样。那么法兹与 Double Zeta 这2台机体，您更喜欢哪一台呢？欢迎在评论区中留言讨论。那么本期视频内容就到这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